板喷价值18个。大家好，我是鲨鱼皮小六。总是说不让你们喷漆啊，你们不听，说凹陷修复贵得离谱。看看现在新出的判定啊，2个面的板喷就是重大事故。照这样，如果喷漆面积大，我建议可以直接报废了。听我的，咱不坐那重大事故车，来我这里不用钣金喷漆就能直接修复成凹陷，纯手工修复，没有色差，不用考虑后期问题。漆膜一测出来还是原版原漆，真不是我吹啊！现在找我就能省18个。好了，我们下期再见。